道理，七题说完之后，后边有五蕴魔镜，那个五蕴魔镜里面所说的，都是修学正法而发生错误，就可以漏到那边去落入这个邪魔外道。有的是根本一开始就是修外道，当然也就会成为那一类。所以楞严经到了后边是非常重要啊。不要以为好像没有什么事情，我这个中药的前面，所谓25圆通这些都已经说过了，修行的阶位也已经说清楚了，好像后边没有什么事情，不对的，后边的护持方法那才是最最重要。假如后边的这个七趣道理不明，那么后边的五蕴魔镜不了，往往走错了路自己还不知道，所以因此之故这个五蕴魔镜非常重要，需要下功夫研究。不要以为后边好像不重要这是很大的错误，因为尤其后边的五蕴魔镜是佛无问自说的知道没有人会问，没有人会问他自己不说，谁知道啊？所以佛本来法会就要结束了，但是这个话不能不说，他回头又把这个五蕴魔镜说出来，所以这个五蕴魔镜的无问自说非常非常重要，因此我们研究楞严经，从始至终要完全把它研究透彻，才能够得到真正佛法的作用。往往有许多人修佛法修成外道，不知道。那就是不了解后边的五蕴魔镜第八卷到这里讲完，下次开始就是讲第九卷了。第九卷一开始就是讲色界天、无色界天天界讲完之后就讲阿修罗，阿修罗讲完了，那么这个负第二个见次的方式这个道理主要是说明这个实践的重要，道理就是告一段落。那么然后说出这个五蕴魔镜，那是负第三件事那是对于这个修法呀，最怕修成见病跟这个禅病如果见病禅病不除就很容易走错路所以这个后边经文还是一样的非常重要，不要因为不重要而不想学习，那是很大的错误今天把这个第八卷讲完了，我心里有很说不出来的欢喜的这个境界，我没有想到我讲到先去讲完之后，本来只剩下一次，想这一次讲完，我第八卷就讲完了那么纵然有什么问题等到这个第八卷讲完再来想办法吧。可是没有想到心力不敌业力我的心力愿力再强，不敌业力，业力现前了，叫你突然之间生病，这一病就是停了3个礼拜我在这个3个礼拜的病期当中心里最难过的就是想，我只剩下一次就可以讲完了，为什么不让我讲你等我讲好再来休息不就好了吗？可是他偏偏不许可，我也没有想到他突然之间会生病我今天要讲，还有许多人一再劝我不要那么急吧，多休息一段时间吧。阿弥陀佛，你叫我休息休息，再休息再多恐怕休息到极乐世界去，那就糟了，那不是办法。因为我今年75岁，很快就76了，还有多少时间可讲所以我坚持今天非讲不可。今天把第八卷讲下来，那么既然今天能讲，后边更能讲了，可以放心了。所以因此之故我们不一定要有一定的，虽然业力抵不过他，我还是要提起我的心力，像三宝加倍，希望能够把这个楞严经讲完。
因此之故啊，哈，我为了这个身体健康问题，不得已把星期六的讲课啊暂时停下来。星期六的讲课如果不停的话，讲两次啊，我觉得现在我这个身体是恐怕没有办法负担了啊。今天呢、啊、讲还是有人主张啊，讲一节课就好了，分两次讲，下次再讲一节课，这样子就可以把第八学分讲完。我想，我不愿意这样做，我不愿意这样做，这样子做啊，下次不好交代。下次我能讲两节课的，结果只讲一节，要再讲第二节嘛，又换第九卷，那么以后啊，这个录音带就够麻烦了，啊，变成每一次都要在那里调节，非常非常不方便。所以我今天无论如何，我求三宝加倍要让我讲下来，啊，那么今天把第八卷讲完了，啊，那么这个目的就达到了，啊，那么我相信啊，如果佛法与众生有缘，而这个这一部楞严经与众生有大利益，那我讲的有用，三宝必定会加倍我，让我自去啊、以后啊，按照次序啊，把它讲下去。剩下两卷，顶多啊三十几周就差不多了啊、哦。时间虽然还没有完全到，我想今天就讲到这里为止，就是送给我一点点时间了，剩下来给我休息好了啊、哦。就是这个下课啊。